我以上说的3点，家长一定要注意，否则小孩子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可能咳嗽刚好一点，马上又会咳嗽，然后咳嗽，就一直咳嗽，咳特别严重。现在应该还好吧？现在咳得严重吗？他前天吃了西瓜，喝那个凉的饮料，然后就有点咳嗽。他是有寒气堵在体内没排出去，他就会这样子，要把体内寒气给排出来。孩子支原体咳嗽，有些家长看到小朋友吃了2天药之后，咳嗽好了很多，结果小朋友过2天又开始咳嗽。以下这3点，家长千万不要这样做。第一点，小孩子支原体咳嗽，吃了2天中药之后，家长感觉好了很多，基本上不怎么咳了。不要认为咳嗽减轻了很多就万事大吉了。如果小朋友身体出汗的情况没有减少的话，还是容易受寒，这种就是没有断根。第二点，家长千万不要忽视小朋友止咳之后脾胃的调理，因为支原体咳嗽的小朋友都是体质比较虚弱，脾胃功能比较差，否则寒邪又容易入体，小孩子又会容易咳嗽。第三点，家长千万不要立马给小朋友吃冰冷寒凉的食物，家长在咳嗽的过程中一定要严格忌口，因为小朋友邪气刚刚排完，寒邪刚刚出体，脾胃功能尚未恢复，一吃寒凉的又会容易引发寒邪停留，又会引起咳嗽。